呃，她是我的妈妈，她叫 LaQuisha。她虽然不聪明，但是漂亮。她是老师，她喜欢打篮球。他是我的爸爸，他不但高而且帅，他可以去办，可是不能，因为他没有这，他长得像 a n Yellow，他是我的兄弟，他叫 Mason，他不高，他是从学生，他喜欢打篮球，他应该他应该看医生，因为他生病。